这言辞闪烁的庄主，突然闯出来的疯子，还有那个看上去唯唯诺诺的少爷，还有那个神神叨叨的管家婆婆，怎么看上去都奇奇怪怪的呢？这3个女子呢，前后嫁进郭家，也并无交集，却都死在了这个采莲池中，也太巧了吧！所以这个采莲庄，肯定藏了一些什么秘密。我是来找尸魂的，不是来查案的，懒得听你分析这些。阿飞，你干嘛那么心急啊？刚才我话都没说完呢，你就忙着打断。他呢，也只是想问问尸魂的一些往事而已。啊，等等，你们说什么啊？到底还有什么是我不知道的往事啊？啊？哎，等找到了尸魂，你自然也就知道了。走吧。客人请慢赏，此处关联醉驾。有劳了。哎呦，这确实是个好地方。这么大一片莲池，说不定还能钓鱼呢。你现在急着也没什么用啊。若是郭庄主有心隐瞒什么呢？你现在逼问，反倒会打草惊蛇。倒不如呢，查查采莲庄这个案子，弄清楚10年前发生了什么，说不定还有新的线索。说来说去，还是想要我帮你查案。简单，我去把郭乾抓来拷打一番便是。阿飞，你别乱来行不行？方东变，不用追了，随他去吧。他查案毫无经验，性情又暴烈，万一脾气上来对人动了手，那就……不会的，放心吧，他都多大个人了。李莲花，我就越来越好奇了，你就那么信任他？什么信任？哦，这死者都还没有落葬呢，不如我们去灵堂给他上炷香吧。走走走，你。停灵7日，才3日就没什么人了。采莲庄对于这位刚死去的少夫人，的确不怎么上心啊。你看，腹胀，内有水，却像是溺水而亡。尸体肿胀，尸斑是浅红色，确实像溺水后皮肤被水浸泡，导致尸斑延缓出现的样子。他这脖子上有很多的淤青。哎，阿威这是干嘛呀？郭少爷，尊夫人之死尚有蹊跷，我们还想再查验一番，以考还死者一个公道。该检查的都已经检查过了，逝者已逝，二位就不要再打扰逝者的安宁了。郭少爷，这实不相瞒啊，尊夫人前几日托梦于我，哭诉冤屈，无法安宁，所以我们才来采莲庄的。托梦？这位是莲花楼楼主，江湖人称李神医，他有通灵之能，他的梦可准得很。可就算如此，也该容我先向父亲禀明，征得他同意之后才可以啊。这郭少爷好像很怕郭庄主。听从父命，乃天经地义之事。郭少爷，既然这关已经开了，这该冒犯的已经冒犯了，我稍后自会向郭庄主请罪。倘若他真的怪罪下来，便由我一律承担。这尸体不只是皮外伤，他的手骨折断，颈骨也有很严重的损伤。我们可没有跟他动过手啊！之前衙门来的人已经检查过了，说是新娘溺水失足，挣扎撞伤所致的。这确实也不像被人打过。不过郭少爷，这新娘死之前可发生过什么呀？倒也没有什么特别的。那夜用过晚饭后，苏苏便独自回房，说要再试试嫁衣。新娘回房之后，就没人知道发生什么事了吗？那新娘就没有一个贴身丫鬟吗？新娘娘亲亲手做的婚鞋丢了，她的贴身丫鬟前几日回娘家取婚鞋了。哦，其实我们郭家祖传的嫁衣是配有婚鞋的，可是按照当地习俗，如果新娘嫁娶不穿娘亲亲手做的婚鞋是不吉利的。她又不习惯别人伺候，所以就没有让别的丫鬟来伺候她。谁知道后面会发生这样的事？那这个尸体又是如何发现的？是在庄内那个桥下，家丁发现的。父亲续弦的2位夫人，他们的尸首也是在那儿发现的。
兴许是那边的水势较深，岸上草长地滑，所以他们才不小心失足。那也真是巧了。那这些尸体呢，都是在同一个地方找到的。可这卷宗记载的新娘的死法和这位棺材里的也是一样，只不过呢，威远镖局，滨海而设，镖局千金，难道不识水性吗？既然熟知水性，怎么还会溺水而亡？丫鬟说，新娘当晚饮了些酒。哦，那成亲前夜，新娘穿着嫁衣喝到大醉，你不觉得奇怪吗？啊？哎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莫不是她不是意外之死，而是被人害死的？